为了挣钱养家，小女孩顶着大风大雨海钓。虽然她全身被雨水打湿了，但她今天钓到的鱼绝对会震惊到你。在菲律宾，10岁以上的小孩就要承担家里的重任了。生活在海边的他们出海捕鱼也是最快的赚钱方式。小女孩将小鱼切成小块用来做鱼饵，又将一部分鱼肉切碎用来打窝。她将小块鱼肉挂在鱼钩上。而他打窝的方式很特别，将碎鱼肉塞进绑在鱼线上的漏斗里。这种打窝的方式不仅精准，上鱼效率还非常快。而这个大线圈就是他的钓具。这种简陋的装备在国内可能啥也钓不到，但在这里就能颠覆你的认知。不信请往下看。将鱼线放到底后，他猛地抖动鱼线，为的是将漏斗里的鱼肉散开，吸引鱼儿过来，然后感受鱼线上的动静。不到1分钟就有鱼儿咬钩了。想不到这么快就迎来了第一条渔获。你看他手法娴熟，毫不拖泥带水，没有5年的钓龄绝对做不到。随着鱼线收回，一条红色的大家伙被拖出了水面，还没提上船，小女孩就赶紧先打开活塞，让新鲜的海水灌入船舱。毕竟这可是调制前的东星斑，要是死了就卖不上好价了。第一钓就钓到了一条好货，小女孩更是信心十足，又挂好鱼饵抛下第2钓。这一钓又能钓到啥鱼呢？他还是同样抖动鱼线，刚停下来都不用等，他又提线中鱼了。这样的上鱼效率也太快了吧！而这时却出现了意外，鱼线似乎缠住了，怎么也拉不动。好在一旁的父亲出手帮忙，才将鱼线拉脱。女儿接过鱼线，快速收回鱼线。鱼线下到底是条啥大家伙了？拖上来一看，我的乖乖，这竟是一条5、6斤的大石斑！不到10分钟就收获了2条值钱好货。小女孩是非常的开心，赶紧取下鱼钩。这种石斑在国内能卖到210斤，这一条就能值上千块。然而这样的鱼情还在持续中。她将碎鱼肉放好后，又抛下第3钓。这次又能带给我们什么惊喜呢？小女孩用心感受鱼线传来的拉力。此时的风浪很大，但并不影响她上鱼的决心。很快她又提线中鱼了，而这一钓却拖上来一条小石斑。要是在国内能钓到这样的石斑，不得高兴地跳起来。但小女孩却有些嫌弃，直接将它丢进了放鱼饵的筐里。挂好鱼饵，赶紧又抛下第4钓。这一钓等的时间有些长，差不多10分钟才提线中鱼。这一钓又提上来一条石斑，这条石斑的个头有2、3斤，又是几百块到手。这时天边却黑沉沉的，马上就要下雨了。但他看到这么好的鱼情，哪舍得回家呀？多钓一条鱼就能多挣一些钱补贴家用。趁着大雨没来前抛下了第5钓。让他没想到的是，刚将鱼线放下去就下起了大雨。还好很快就有鱼咬钩了，而雨是越下越大。小女孩浑身已经湿透了，但她丝毫不在乎，艰难地将鱼线收了回来，竟又拉上来一条3、4斤的东星斑。随着这条东星斑入仓，她也结束了今天的海钓。随后来到海鲜批发部，将鱼一条条过秤。最大的石斑有2.6公斤，最大的东星斑也有1.6公斤，一共卖了3200比索，折合人民币是多少钱呢？答案在评论区。